44个了，4组。冷吗？还行，还行吧，还行吧，不是说特别冷。不是说特别冷对不对？你们能给主播点关注的来点关注，它这儿你看了吗？它就是风大，就是风大，它不是说特别冷感谢花加入直播间，谢谢。我去溜达圈那咋的？是老长时间没来了吧也？咱有人气票的哥哥姐姐，咱来个人气票行不行？左上角小黄心。单独的闪耀，哥哥姐姐能不能给主播冲一冲，完成陪伴之旅的任务？现在是25%左上角单独的小黄心，要是有的呢，给主播冲一冲。老长时间没去了，感谢大哥送了一个，今天没有昨天天好，对，感谢摸鸡柳，大哥说直接就点亮1颗星。哎呀，还是25呢，这个。给员工买点吃的，咋的？现在老板现在都是咋的嘛？都上早市给员工买早餐来了吧？欢迎大家加入直播间，来吧！哎呀妈，我大馒头今天还没蒸呢，没碰着呢。这面是杂粮呢，鸡蛋了，大米了，各式各样的好玩意儿嘛。对不对？吃啥找啥，咱就来。然后还这头，小烟豆腐脑5点20吧，卖于小满。哎呀，那还是不错的嘛，你这待遇挺好啊。那赶明天我上你那上班去吧。我说赶明天我去你那上班吧。感谢大哥送的闪耀，慢，谢谢大哥，破费了，感谢我大哥又来了多少个闪耀？这是又来了10个，感谢大哥，破费了，又点亮1颗星，29%了，欢迎哥哥姐姐们，我大哥送了55个闪耀，谢谢大哥，对不对？你们能给主播点关注的，来给主播点关注，关注了灯牌了，咱们给主播上一上，对不对？能点亮粉丝团，咱点亮波粉丝团；能加粉丝团的哥哥姐，咱加波粉丝团。咱有灯牌的蓝色灯牌，能不能给主播充上一个？妈，还差103人。咦，这灯牌差的数有点多呀，对不对？今天不冷，风大，不是温度还够用。哎，这谁来了？这不小黑眼糖葫芦大哥来了吗？于小满几点来？来了，于小满已经来了，来吧。差103个灯牌，你们是不是点开小黄心？你也是不是也能看见？我有个粉丝团榜那个玩意儿，你们点开瞅一瞅。完，今天够呛完成了，一个也够呛完成，差的老多了都。感谢大哥送了4个闪耀，谢谢大哥。咱们有人气票的哥哥姐姐，咱们冲波人气票行不行？人气票能不能完成一下？帮主播。咱们有灯牌的上个灯牌，蓝色灯牌都别忘了先送上一个灯牌，咱们先送上一波。刚到沈阳能去吗？来吧，欢迎你。还记得我不？开个锦州车牌霸道干你的啊！哎，你要说名我不记得，你要说那个锦州牌大霸道我记得，真的102个对。你这个说实话，你这个名我忘了，你这车我记得去。现在去不贴条吧？现在不贴。对不对？欢迎。这个早市叫啥呀？沈阳市沈河区小河沿早市，辽宁沈阳，咱们欢迎你。东北第一早市，网红早市，都开门了吗？没有呢。现在怎么还得到6点嘛？怎么也得到6点。你看现在是啥？早餐开门了。欢迎哥哥姐姐们加入直播间，能不能咱们说来上个3张几张人气票，大哥大姐们？3张几张人气票行不行？感谢大家加入直播间这边你们看我这个上面有个左上角有个小火苗了没？你们进去帮我助力1个小心心左上角的小火苗帮我助力1颗小心心感谢送的人气票，感谢左上角的小火苗，你帮我助力1颗小心心都。咱有灯牌的呢，都给主播
来上一个那个啥，来上一个灯牌，对，多上点小火苗，哥哥姐姐们。